你知道吗？你别听他说话。其实啊，其实我好想让你知道，大叔，你走了之后，我跟你讲，打听我花柳雨，其实我好想告诉你，别动你了，别动了。其实我很想告诉你，我真的关心你。什么关系呢？不是你待会累了呀？别瞎子都啃光了，哦，不想进奇梦了，下辈子吧。哎，奇梦，